小舅，小舅啊，我再带你去别墅参观一下吧。好。我带你去参观学校的篮球场吧，那里你应该特别感兴趣。你学校还真的挺大的。当然了。哇，今天这么多美女都是来看帅哥打篮球啊！蓝天。啊！小舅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不是在教微微做菜吗？微微带我来走一走。小舅，要不要一起打篮球啊？差一个就可以打比赛了。我没带衣服。小舅，你不会不敢吧？啊？说什么呢？ Come on, come on！ 小舅加油，去吧。合你的胃口吗？可惜呀，一个铁板烧师傅1个月的工资够买几个名牌包，看看而已。我怎么会让小舅抢走所有爱我女人的心呢？啊！
怎么想的呀？你怎么能没有经过当事人的同意，就把小舅和丁小柔的事情放到网上去了呀？啊，你怎么想的你？怪不得今天所有女孩都跟花痴似的，不停的为小舅打气，又是你搞的鬼啊！康公子，我只是用最简洁了当的方法替我小舅找回初恋情人，我是出于好意，懂屁呀你！对，算了，他是出于好意，只是方法不一样。康小舅都理解我，你们所有人都是误解我的。如果我是那个丁小柔，知道这么多女生喜欢我男朋友，那我才就真的有面子呢。哎，你们看看，哎呀，这网上好热闹啊，很多的女孩。妈，你得看有没有丁小柔回复的。哇塞，这也太多了吧！哎，小舅，你看，什么大明湖畔的丁小柔，每时每刻想你的丁小柔，这个最恶心，难忘激情夜晚的丁小柔。都不是他，他不会说真话的。小舅，你也别失望嘛。微博和帖子我今天早上才发，也许星期天早上他还没来得及看呢，不出3天，也应该把他搜出来了。哎，你们的方法太不科学了。我去给蓝老师打个电话，在学校名册上不就搜出来了吗？这个我赞成。赞什么成啊？没谈过恋爱，没投票权。哎，好了，我都知道你们很担心我，那随缘吧。如果真的有缘的话，我们还是会见的。走。不乐意了吧？他呀，就是装淡定。其实小舅的心里啊，还是很在意他的。他来上海工作，不就是为了找他吗？现在才知道心上人近在咫尺了，心里肯定小鹿乱撞，忐忑不安了。哎，不准议论小舅啊！我跟你们说，你们赶紧去给我查丁小柔。
喜欢就拿去啊。这算是你送我花吗？可以算，也可以不算。那我不要了。为什么？不喜欢吗？我还从来没有收到过花呢，这到底可以算是第一次，还是可以不算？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算了。我要走了。哦，那么快？我要去上海了。我可上了博汉大学，我要去上海读书了。恭喜你。你听说过博汉大学吗？没有，它一定是很好的大学吧？嗯，我学了那么多年画画，就是为了要考上那儿的艺术系。现在我终于可以实现我的梦想了。很好啊。你去过上海吗？没去过，我姐在那边，但我没去过。那你会去吗？我去没什么做。可以去做厨师啊。不会了，上海那么高级的地方，怎么会请我呢？怎么不可能啊？对于年轻人来说，没有什么不可能的事情。我觉得你可以从厨房里走出来，做那种和客人面对面的料理师傅，这样你就可以直接看到客人在吃你做的东西时候的感受啦。你们有了交流，就可以越做越好。是吗？你穿厨师服那么帅，不给人看到实在太可惜了吧？你开玩笑。我是说真的。嗯。我真的是认真的。好漂亮的花。嘿，下课了，我们走吧。妈。
你真的打算停业一天吗？以前无论发生多大的事情，你跟爸从来都没有休息过。这不是未来的女婿要来店里吃饭吗？英东是有钱人家的大少爷，平时吃饭的地方肯定都是些什么高级餐厅的，我怕他不习惯店里人多吵杂。哎，你这身衣服是新买的吧？特意为了英东准备的？是英东给你买的吧？新东他们家代理了很多时装品牌，他带我在其中一家店挑的，不花钱。哟，你大呀不中留喽，这心呐都飞到别人那儿去了。妈，你说什么呢？我永远是你跟爸的贴心小棉袄呢。你们看，这花放到这儿怎么样？这可是我一大早特地从花市场买的。佳佳的男朋友要来了，就是想让他对我们这个小店留下一点美好的印象。看你爸紧张的，养了女儿20多年啊，就希望你能开开心心的找到一个真正懂你、疼你的人。毕竟啊，我们做父母的也有老的那一天。他能代替我们照顾你，我也就放心了。哎呀，说什么呢啊？说的跟已经嫁出去似的。佳佳，其实爸爸妈妈呢也不要求你们怎么样对我们孝顺，只是希望他真心的爱你，能疼你，不欺负你就行。英东他不会欺负我的。那就好。哟，这都几点了？是不是找不着啊？赶快打他电话。哦。都这个点，人不来也该来个电话吧。他肯定是有事在路上耽误了。第一次见家长就迟到，我看他根本就对你不上心。没事儿，他肯定是工作太忙了，爸爸妈妈能理解。再等等吧啊。对不起，万家，有打扰你们吗？英东，你来了。哎呀，快进来坐。我们等了1个小时了。小秀，你来的正好，快帮我演场戏，假装我男朋友，快，求你了，求你了，快快。长挺帅。伯父伯母你好，对不起，刚堵车来晚了。啊，没事没事，我去给你热热菜啊。我帮你。哎呦，那怎么行啊？这厨房的事儿让女人来就好了，你呀就坐这儿等着菜上桌吧。没关系，长辈嘛。哎，一起一起，来来。哎呦，多不好意思啊。佳佳，来，过来过来。没想到啊，这英东还挺懂事的，完全没有那种富二代的臭架子。眼光不错。别客气啊，自己来，自己来，自己来。也不知道合不合你的口味儿。可以，很好。我们佳佳从小就喜欢把什么都放在肚子里不说，报喜不报忧的。现在好了，有你照顾了，我们也就放心了。以后要是有什么事情，佳佳不说，你就直接来找我们啊，我们是一家人了嘛。对对对。其实有些话不能不实说。有什么话你就说吧。我不是印东。啊？那你是谁啊？我叫华山毛，我是孟俊的弟弟。今天我是因为看到杂志的报道，所以过来看一下的。没想到遇到万家。佳佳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我想，佳佳也不是故意骗你们的。
不起，我不会撒谎。你没做错，小舅。你也不能永远代替运动，总有一天会被揭穿的。他有告诉你原因吗？他电话一直没接通。今天这个日子是他定的，也是他自己说要来的。小舅，你能告诉我他为什么会这样吗？也许是逃避吧。男人都怕背负一段关系。那你为什么不问他呢？我不敢，我怕有的话说出口，我跟他的关系就没了。唉，恋爱真辛苦啊。哎，有时候，与其小心翼翼的去维持这段关系，不如坦白一点，别等爱得太重的时候才发现，忽略身边关心你的人。小舅，那你有想过吗？也许丁小柔她也在逃避你啊。她明知道你在找她，却迟迟不肯出现。你会放弃等她吗？我抱一个乐观。对不起，把我的坏情绪都传染给你了。我不是因为这个生气，我说你能不能有点骨气啊？喂，臭小叮咚啊！喂，我是薇薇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见家长都不出席？我告诉你啊，我们马上就毕业，我们毕业以后，每个人都有可能成为高富帅、白富美。到那个时候，你可别后悔。你不用跟我解释，万家现在就让我跟你说分手。哎呀，就现在！哎呀，没有。康薇薇，你可以啊，连我都耍是不是？康公子，你就放过他吧。丁一，你出卖我，还有你佳佳，我料理课都没去，就陪你失恋第一天，有没有良心？好了，我们去吃饭吧。是不是又让我回家给你们做饭吃啊？当然不是，我请客。这不万家想尝一下小舅的手艺吗？我们现在走吧。现在？都快12点了，肯定关门了。对呀，小舅今天根本就没有上班。只要你们相信，一切皆有可能。我不能让你不开心多过一天。咱们走吧。为什么啊，小舅？因为想让你高兴。哇塞，小公主，好好结婚哦。
今天的事儿是你跟殷东贤商量好的吧？你们刚到花店，他就给我发信息了。浪漫都是有钱人玩的把戏，你觉得这算爱情吗？万家幸福不就好了吗？我好像有点饿了，我给你做炒饭，蛋包饭可以吗？没问题。你找小舅替我，怎么可能？都说了，我是情急之下，刚巧碰到小舅，才用了这个办法的。再说了，小舅他都否认了。没事，谁让我没小舅帅？下次要见你爸妈，我还怕他们不认我呢。不会的，只要你愿意见他们，你比谁都帅。哎，你看小舅穿这身衣服真帅，难怪校网上的女生都被他迷住了。对啊，我们学校好多女生喜欢他，都说小舅长得跟明星一样。那天打篮球的时候我就看出来了。好了，你的菜都上齐了啊！谢谢小舅。小舅，你的厨艺真好，比我之前吃过的所有味道都好。你有没有想过换一个工作环境，寻求一下更大的发展空间呢？我觉得这里挺好的，挺舒服的。我就直说吧，你如果继续在这里工作下去，你永远只是一个2流厨师。我跟这家店的老板很熟，我可以帮你打造一下，让你成为一个时尚型的明星主厨，一举杀入时尚界和餐饮界，名利双收。小舅，你考虑一下，殷东在生意上的眼光很敏锐的。怎么样，有兴趣吗？千里马是需要伯乐的，相信我。我知道，但我希望来的客人是因为我煮的菜，而不是我的名气。人家吃了觉得开心满意，我就很满足了。所以，我想不用了。好，小舅的境界真高。不喜欢没关系，我只是个提议罢了。我知道，谢谢你，谢谢你那么看得起我。好，我们慢慢来。这个你应该喜欢吧？你这个算是在送我花吗？算是吧，不过也可以不算。我好歹是第一次收花，你这算还是不算的？我是收还是不收啊？那就不收吧。那还是算了吧，别浪费你的第一次。哎，那好歹也是盆花啊！还是你殷公子的主意好啊！
看我弟多帅！我弟做访问都上杂志封面了。美男厨房吗？你都已经跟我炫耀10几次了。有这么优秀的弟弟，我多骄傲一会儿不行吗？骄傲可以，但是有一个度。来，你看看啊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一看见我弟弟就激动。我跟你说啊，我弟弟特别优秀，各方面都特别好，在这个大上海就找不到几个像我弟这样的人。我觉得挺好的。哎，姐，来，快，来，快坐。这是我弟弟，这是思思，在银行工作就比你小2岁。你好。你好。你为什么事先不告诉我？我说来着吃饭呢。你没有跟我说来相亲啊？你姐也是一片好意。就是。看你这么长时间单身了，所以。小姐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知道今天来相亲的，我也不想浪费你时间，我不适合你，我希望你早日找到你的幸福，对不起。早知道我就不来这儿了。哎，思思，等会儿，思思，别追了。你怎么这样啊？好好一个女孩就这样被你气走了，你太不像话了。关键是你当众这么拒绝一个女人，会让她很伤心的呀。我不想拖泥带水。我告诉你，老蓝查了，学校根本没丁小柔这个人，也许连名字都是假的。我跟你说，你必须先谈一次恋爱，才可以把旧爱忘掉。你知不知道，你姐我年轻的时候这种事干多了。过去追我的那些男人，我给他们的名片，那些都是假的。醒醒吧你！她跟你不一样。什么不一样？她不是你想的那种女孩。好了，我回去工作了。我知道了 ，OK， 走了，拜。气死人了！他非活活把我给气死。喂，请问找谁呀？